黃仁勳來台，他有一個最大的重點，就告訴你 AI 已經開始獲利的時代來了，而且告訴大家，未来國家的 GDP 就是靠着 AI 能夠有快速的成長。我自己觉得啦，黑馬股在目前的角度投資可以，可是不要把它看得太重。今天下班经济學我们邀請到我們大家最信任的蔡明漢老師，老師你好。老師好。哲健好，嘉軒好。其實我在看啊，2026年哦，這今年的大盤行情非常的驚人哦，到現在已經漲了超過50%嘛，對不對？超過一半哦。可是一開始大家想說會不會 AI 泡沫化？對，結果沒有想到，黃仁勳一來，這個他一演講完之後，無論是美股還是台股都大漲，而且還破了歷史新高。但是現在大家又開始在想說，這個是不是回光返照？AI 真的有這麼好的願景嗎？還是我們現在就應該這個見好就收呢？投資人不要被市場氛圍所感染。好，簡單的這樣子兩個極端。第一個呢，就是在漲多的時候開始有專家在講泡沫，你就很緊張，每天都有，对不對？就黃仁勳來講了，你又不緊張了。但是老實說，我會覺得不管誰講，你這個禮拜的狀況跟上禮拜其實是沒有差別的。我個人覺得產業在變化，正常。所謂的慢慢有個轉折點，我覺得最少我們都會用半年下去做所謂的轉折點。你不太可能突然上禮拜呢這個買不到晶片，下禮拜晶片滿出來，這是不可能的事情嘛。所以老實講，產業是還在延續的。那我們就會講到，回過頭來要告訴大家，為什麼這個今年整個指數的一個部分有這麼大的一個漲幅，我們還是要告訴大家結論，市場的資金是非常聰明的。是，如果今天沒有數字，低位接亂買是 OK 的。可是你漲了一段之後，誰要來接手？那為什麼能有辦法漲50%？其實數字會說話。是，那其實比較重要的關鍵點就是前一段時間美股的財報公布之後。那整個美股的獲利預估值大幅走高，那其實感覺真的是用跳升的哦。那其實很簡單，為什麼會有一個這麼大幅的跳升？它就是4大雲端業者，然後蘋果、高通，那包含這個 NVIDIA 還有 AMD， 就這幾家公司全部都是優預期。當然，我要承認，不代表優預期股價就會大漲，但是基本面。大幅優預期導致獲利大幅上修，這是一個很重要的關鍵。我覺得這個還其次哦，比較重要的關鍵點是統計數字，就是7巨頭它的獲利成長去減掉整體平均。大家要的是什麼？就是這個7巨頭到底對應其他人到底強多少？如果你看到它所謂23年那時候 AI 剛出來的時候，其實這個7巨頭比整體平均高的真的高的很多，3-4成以上都是家常便飯。我覺得兩個概念其實不代表一定是負向。第一個是7巨頭它的基期已經很高，那導致它沒辦法再持續往上挺。這個還有一個很重要的，就是我們講扣掉那個7巨頭493，其實也慢慢好轉了，就會導致這個差距慢慢縮減。所以大家就覺得你這個漲那麼多了，也沒有特別亮眼，所以大家不太愛買。大家可能現在已經忘了，年初的時候7巨頭是跌得亂七八糟，那個時候大家很擔心泡沫，結果第一季財報出來，砰！這個獲利又大幅走升，不好意思，又回歸基本面，所以整體架構就告訴大家，確實有基本面的支撐。那到底有沒有泡沫？我常講了，重點在哪裡？今年以來要給大家一個觀念，台股漲50%，恐不恐怖？但是你看一下費半跟韓國股市，其實他們漲了都接近1倍左右。我覺得這個是一個關鍵點之外，我覺得這還不是重點。第一個是說台灣漲台沒人家多，第二個重點我覺得才是關鍵點，就是剛剛講了，除了這3個市場，其他大家其實是平的，所以人的落差非常非常大。你可以看到其他亞股啊，包含陸股、港股，或者是我們講的歐洲股市，甚至不要講其他的，美國費半是大漲了接近1倍，沒錯，但是道瓊指數也不到1成。所以你就知道這個人熱落差有多大。那當然這個時候就會擔心泡沫，會不會泡沫？其實你這個東西你細節不要看，你去抓準龍頭就對了。那美股費半呢，這個漲了接近1倍。但是最重要關鍵點，它的這個市值最大的就是輝達，輝達佔費半超過3成，所以這個代表什麼意思？就是輝達漲，費半就漲。你要它泡沫，你要它崩盤，你必須要輝達泡沫崩盤，對吧？這個道理很了解。那我們可以看到輝達它的本益比。
其實最高點就在23年，當時 AI 剛出來，那個時候才是最好的泡沫時間點，因為那時候是獲利沒出來，股價大漲，它的本益比快速噴出，要泡沫在那個時間點就泡沫。結果現在的架構是什麼？它的股價持續創高，但它本益比持續創低，這是什麼概念？結論很簡單，就是它的獲利成長幅度比它股價成長的速度更快，導致它的本益比是持續往下掉的。那你這樣子本益比在往下掉的過程當中，你就很難泡沫。回過頭來，費半它有它的輝達支撐，台股有什麼？很簡單，就是台積電。那很簡單的道理，台積電這10年來，從有 AI 沒 AI 這一段時間，反正它的本益比高點就是在20到30倍之間。那今年這個 EPS 100塊，現在23倍，它就一直在這個範圍之內，所以台積電來講也沒有這個所謂的泡沫的危機。一樣的概念就是指數40%是台積電，台積電不跌，其實指數也很難有崩跌的空間。那另外我常常講的這個台股可能還沒辦法看那麼透徹，可是你要記得台積電它的外資持有達到70%，這是什麼概念？就是說簡單而言，我常常講不要被市場的氛圍所感染的，因為台股不是台灣人決定方向的。不管任何人，不管是你我，甚至我們的政府都沒辦法去引導指數的方向。我們台股的方向是美國的經濟所去引導的，我們是跟着費半走。為什麼？因為費半會引導台積電 ADR， 台積電 ADR 會引導台積電，台積電會影響指數，所以這是一連串的。所以結論呢，剛剛提到外資持股70%，他不會擔心說現在人人都在買台積電，外資就會緊張，這是不可能的。所以要剛告訴大家。其實結論而言，就是這段時間台股或美股的上揚其實是基本面造成的。另外就是提到現在的一個角度，其實並沒有太大的泡沫的風險。是，團隊最近給哲青看了一個數字，我覺得相當的驚人哦。超過70%的你其實還沒有按訂閱。如果你一直有在收看，也喜歡我們節目的話，現在我們來按下訂閱吧。按下訂閱對你來說是免費的，但對整個下班經濟學團隊來說，有你的支持跟訂閱是這個節目能不能繼續做下去做得更好的重要關鍵。不過老師，我很好奇，就是每次其實黃仁勳來這邊啊，他講的什麼話都會掀起市場非常熱烈的一個反應。那這一次他有講到說，有用的 AI 時代已經正式來臨了，哇，隔天台股創新高。對。但是現在大家有觀察到，好像不是只漲我們知道的那些 AI 龍頭而已，有沒有哪些黑馬族群你有注意到？好，我先跟大家講2個重點哦。第一個就是我覺得這次 Computex 包括黄仁勳來台，它有一個最大的重點，就是之前大家很擔心4大雲端業者一直丟錢，那到底能不能回收？對，這次來講，他就告訴你 AI 已經開始獲利的時代來了，而且告訴大家未來國家的 GDP 就是靠着 AI 能夠有快速的成長。他有講到這個重點。那另外呢，第2個重點就告訴大家，我自己覺得啦，黑馬股在目前的角度投資可以，可是不要把它看得太重。為什麼？這個結論就是從23年以前，就我自己包含法人，我們以前會不斷的找原因，是因為指數很粘稠，就是每次來到1萬點就是天險，然後呢下去呢就大家都買一買之後上來，你就應該趕快去做減碼。這2年不是啊，你賣的就飛，賣的就飛，原因是因為獲利不斷走高。那我常常講，為什麼不太需要花太多时間找黑馬股？因為這2年從有 AI 的投資非常簡單，其實你不用去找未來誰會特別厲害，因為以前指數有一個範圍，所以它上去之後就會下來，所以你一定要去找下一個誰會往上衝。現在不用了，你只要找到資優生，它就可以讓你一路的獲利2年、3年、4年，不斷的趨勢不斷往上。所以我們就跟大家講，黑馬股可以，但是倒是不用壓得太重。那目前來講，看到2大族群哦，一個是這個客製化晶片的 ASIC， 那主要就是因為在這一次呢，黃仁勳的一個部分就是從 NVIDIA 他們有這個所謂的 AIPC 的晶片，所以代表着這個未來的一個部分客製化晶片的一個動能會不斷往上。那雖然說這個 ASIC 的部分也許跟 GPU 的部分會有所拉扯，但是我常常講了，這塊餅放大的速度比大家的預期還要快非常多，所以不用擔心說現在競爭者進來啦，這個 GPU 或輝達會不會有壓力？我覺得
ASIC 部分應該我自己的感受啦，應該說26年才是真正的元年。從今年 Google TPU 量能開始放大之後，大家會不斷的關注這個 ASIC 的部分。另外一塊就是 CPO 也是一樣，跟 ASIC 一樣，應該說這兩個有共同點。就是在 AI 的主軸上，他們是確定未來會實現的，是。但是目前的角度，這兩個都還是貢獻的比例相對比較低，所以我們就可以把它定義成黑馬股。可是也會有一個缺點啊，要先講白的，就是大家都知道這個路線已經很確定，然後現在數字沒進來，就會回到剛剛看到輝達23年的本益比一樣。因為現在數字還進不來，但大家都知道股價就漲了，所以會這樣。過一段時間，你就會看到獲利進來，本益比慢慢往下，但是數字只要能夠進來，它長期而言股價還會持續走高。是，因為大家都在看啊，說這一波 AI 如果有上車的，當然很好，但有的人就是這漲一段時間之後就賣掉了。那如果是有空手的人，他要怎麼樣來看待現在這個市場？那我們這個 AI 的市场是不是能夠繼續來追加呢？好，不要看市場的氣氛。真的，老實講，因為現在尤其是台灣的 AI 族群哦，尤其是到最近我有感受，就是我会覺得除了組裝廠，比如說鴻海、廣達、緯創之類的，或者是台積電，這些族群還有辦法，本益比可能還在50倍以下。其他幾乎都已經50倍甚至100倍以上的本益比，所以我老實講，不是說這種股票不能買，是這種股票你要買，你一定要有很強的數字在背後做支撐，不然稍微有風吹草動，它一定會崩得亂七八糟。那我們就回過頭來，到底 AI 布局有什麼指標可以看？我常常講，上市櫃營收就是一個很重要的關鍵點，因為你講了半天，只有空口說白話，我們要看到的是數字。那營收的部分，上市櫃營收今年的一個表現還是有接近30%的成長，其實是非常亮眼的。對，另外一個就是出口數據，其實我們政府每個月都有公布這個出口數字的狀況，所以要告訴大家說，出口數字的一個部分呢，一樣，其實它跟所謂的上市櫃的營收是可以去 match 的。那這兩個數字來講哦，我個人覺得其實網絡上搜尋就有哦，對。但是對投資人來講，有時候好，就算相對比較困難，第三個指標也很簡單，就是台積電的營收。其實，在 AI 的這一波裡面，有很多人呢就覺得是說，他手上沒有 AI。那如果說像大型的這種，例如說權值股的話，包括像台積電、聯發科，那除了這一些以外，有沒有哪一些是黑馬股我們可以去關注的呢？我們就可以從這個投資的角度，因為個股，我個人覺得啦。不代表所有的投資人都能夠去抓到這整個主軸，要怎麼去抓到這個 AI 核心？其實有一個比較容易的方法，就是從這個 ETF 的角度出發。今年以來，其實相關的這個主動型的 ETF 就是蠻夯的一個方向。那我們今天就跟大家講哦，最近呢比較特別的就是在這個所謂有高息的主動的 ETF。那這個是所謂的00400A 哦，它是國泰所謂的動能高息 ETF 的部分。那它比較特別的就是選股，今年以來大家的這個主動型的 ETF 幾乎都是要買所謂的動能。那它這裡的 ETF 的動能主要是來自於所謂的篩選個股，希望年成長獲利的部分都有成長動能。而且比較特別的呢，就是在高息的部分，從高息率、股息、現金殖利率，或者是所謂的股息的配發的實際金額，都希望能夠在所謂的前半段的相關個股。這2年呢，你為了要有現金流，所以你可能會買債券型的 ETF， 你會買高股息 ETF。那這2年你有沒有拿到相關資金流？有，當然可以讓你過你本來想要的生活。可是它的這幾年的資本利得，就是所謂的你的報酬率相對來講是非常落後。那很簡單，原因就是因為沒有 AI。今天看到這個400A， 它的相關的選股，其實它除了會留意希望有高息之外，其實另外一個重要的
關鍵點就是在選股動能的部分，相對來講比較關注。我們看到這個400A 它的這個選股邏輯，我剛剛提到，幾乎整個架構來講都在這個 AI 身上。那從這次呢，這個 Computex 的部分，其實呢，大家點名的個股，或者是我們直接講白一點，不要說大家法人點名，這黃仁勳點名的背板股，我覺得這是市場不斷追逐的一個方向。那其實可以看到400A 它的這個選股來講有接近50%左右，幾乎都有在這個背板股之上。而且老實說，這個是事先押寶好才看到這個背板股的，對，所以也不是說看到背板股才開始這個選股，所以代表的是說，這個邏輯而言，一直有辦法跟上現在市場 AI 的一個趨勢。是，大家知道是主動式的 ETF， 大家一定是看經理人嘛，对不對？但除了經理人之外，還有哪些核心的指標？哪一些象徵是我們應該要去多觀察一下？主動型的一個部分呢，這個經理人尤其團隊的部分很重要。就來舉個例子哦，今年以來整個在 AI 指標股聯發科的部分，就是市場都認為是一個真的是黑馬的標股。那可以看到，在400A 它在所謂的掛牌的時候，其實就持有這個聯發科，是原本的這個所謂的持股比例並不高。但是後續呢，這個就是選股團隊的能力，那抓到這個趨勢之後，就持續做比較大幅的一個加碼。那一直到它這個股價開始跳空之前，其實就已經拉到這個第2大持股。那後續在上攻的情況下，還在持續做加碼。只有投資人的一個角度，其實找到比較好的團隊，那他們能夠幫大家去篩選市場的個股。其實我覺得最重要的角度应該是幫大家選擇這個產業的方向。是，只要產業方向選對了，個股就算不是第1大標股，你買到第2名、第3名，其實都還是有蠻大的獲利空間。那還有一個很大的問題，就是你自己要的東西是什麼？有些人要的是資本利得，所以他要持續找那個相對比較強勢的族群。另外一塊呢是希望有現金流，所以這2塊來講，其實是有明顯的一個差距。其實投資朋友在選擇投資標的的時候，最主要就是能不能有給他金流，甚至於能不能解決他投資上的痛點嘛。那這一點的話，老師有什麼觀察呢？對的商品就是要解決人家的問題，其實這個任何商品都一樣。那我們常常講，為什麼現在的主動型的 ETF 可以解決投資人2大痛點哦？第一個部分就是買貴的心理壓力，今年以來漲這麼多的一些 AI 股的位階很高，對不對？以前看過1000塊的，你現在2000塊你買不下手。其實你把錢給經理人，他只是他幫你買2000塊的台積電，結果是一樣，他只是解決那個投資人的心理壓力而已。另外一個就是我們前段講的產業的變化，對不對？聯發科什麼時候啟動，到底漲到哪裡，代表它是一個合理的價位，而且產業間會不會有所反轉？那這一塊來講，投資人可能沒辦法去解決這樣的問題，自然這2個問題都可以去把它丟給經理人，這是主動型 ETF 很重要的關鍵點。甚至呢，我們一開始破題就提到，這2年在這個 AI 快速成長的過程當中，持有債券 ETF 跟高息 ETF， 通常沒有錯，他得到他原本想要的現金流，但是就一直損失了資本利得。那這塊呢，就是很重要的關鍵點，就是因為沒有去擁抱 AI。那我們剛剛提到這種所謂的動能高息主動的 ETF， 就是 400A 的部分，它又能夠去擁抱 AI， 去解決目前投資人的痛點。它就是動能高息，所以呢，很強調在動能身上，是他們還是持有动能的指標，就是台積電。是，所以就是最主要還是要了解自己，才能去制定投資策略。是，今天謝謝明翰老師來跟我們分享，謝謝你，謝謝。投資一定有風險，基金投資有賺有賠，申購前應詳閱公開說明書。